甲咱大家相聚，刚开始大家拢看着几个尔，哇，慢慢啊入来，安尼，拢真爱要听上帝话。啊，今仔故事有较短，啊，所以我会复习吼。我当英文足厉害吼，啊2年把7、8章讲了吼，啊我一章爱分做2解讲吼，啊所以上帝互人啊无同款的材料，吼白听故事，讲的角度无共，啊白咱咧听牧师的讲座，有的人就哪听就讲上帝好话，我就爱带上帝你甲我安慰，我听是，啊有的人听就讲。拢咧讲哇，安尼哦，你拢咧讲伊毋对，讲毋是讲我，所以你看偏偏这边道理哦，所以咱就爱求啥？圣神，圣神是代语，讲伊就是圣灵。啊，有个人直接翻译叫圣灵嘛，袂要紧，如果较顺的代语叫圣神，吼。啊，你若讲圣灵，人嘛听有啦，吼。啊，所以袂要紧，拢有当讲，你知影就好。所以圣神来是要帮助咱更较亲近上帝。更较了解耶稣的真理，然后圣神是真做一个帮助者、惠助者、保护、安慰，啊，然后是引带，吼，所以有时咱讲我有真侪艰苦事，我讲袂出来是圣神啊，请你替我甲上帝讲，我足侪人足艰苦，我讲袂出来是，你会当讲圣神啊，请你替我祈祷，我了祈祷的是。咱会讨伊的中间，伊会替咱甲上帝讨，伊嘛会替咱甲上帝讨，然后放伫咱的顶面。所以咱若哪明白圣经的话，咱就哪有帮助。吼，是。来，咱今仔日第一首我复习一下吼，因为今仔故事较短，拄我互咱会当叫我复习一下吼。咱即期拢咧讲使徒行传，使徒行传头前就是4本，拢咧讲耶稣的生平开始。4本福音第一本，马太、马可、路加、约翰，这4本一定爱记的。吼，那圣经头前后壁袂晓读的，这4本上少的一本，马可上简单的，就是咧讲耶稣的14人。来，马太、马可、路加、约翰，做伙讲一下。马太、马可、路加、约翰。对，这路加是一个外国人写的，吼，耶稣是犹太人的，啊写路加的人吼是希利尼人，就是即卖的希腊人，伊当时叫希利尼吼，希利尼人伊是一个医生，嘛是一个外国人，吼啊伊安那，伊对耶稣，伊看听着，伊拢记着，伊本身是一个医生，所以伊写的笔是足水的。路加福音若伫文学来讲，伊是4本内底文学上水，吼，所以我上爱读路加。我若要讲传统音，我上爱讲马可，上短，上好讲的，吼。啊，犹太人上爱读啥？马太，因为马太福音拢讲足侪旧约的代志。啊，你若毋是读过旧约的犹太人，啊，你若读普通的人啊，听无啦，听无啥物吼。啊，约翰是讲出侪真理，耶稣随地讲的话，较深就是啦。哦，啊，亲像我顶拄你听着阮孙仔咧讲，哦，因迄个小组讲要读罗马人书，我讲哇，你有够老，我罗马人书就读几啊摆，我读有吼，所以我就咧笑讲，你这个物件错，打新厝一两空就咧读罗马人书，咧足够安尼，因为你较深。啊，亲像安尼4本福音刷落来，就是使徒行传。使徒行传就是咧讲耶稣上天以后，这学生。伫遐咧做的工作，吼，啊，当中家记录落来，伊亲像一本历史的册，亲像是一本历史的册。啊，使徒行传遮尔济一章内底，重要讲3项代志。啊，你若规本无时间读，还是读袂了，你至少这3项爱记。使徒行传规本在讲起上帝的国，讲起耶稣的名，讲起圣灵的能力，圣灵的力量，吼。在讲起上帝国、耶稣的名、圣灵的能力，特别讲起上帝讲100摆哦，圣灵讲你50多摆。你若想看卖啊，耶稣的学生，掠鱼的，用即摆来讲，读国民学校的，迄个读国民学校的人，神啊会当伫耶稣死了，会当传福音，
一摆讲着3000个人来信耶稣，就是因为耶稣交代因啊，毋通离开耶路撒冷，着爱安那听候上帝对天顶赏赐的圣灵倒来。所以当因逐个受着圣灵的洗，上帝对天顶赏赐圣灵，讲亲像咱个籽，翘伫因的头壳顶，一块一个火，亲像咱咧蜡条顶头咧烧迄个就是火籽，对不对？迄个安尼像迄舌头，迄个翘伫头壳顶，迄是一个记号，表示上帝对顶头赏赐圣灵倒来。因逐个得到圣灵了，因大有气力。有讲的气力，有勇敢去传的气力，无以前惊到要死啊！老师用掠去电视，逐个嘛走啊去，你想来想去，想要安那，想去伊啊，惊平啊掠去杀啊！但是你甲看，对因得到圣灵，因就安那勇敢传福音，毋尔勇敢尔，佫足好讲，因为上帝赏赐因的气力，甚至遐无读册的人，竟会当讲英语、讲日语、讲法语，用即摆来讲就是安尼啦吼。当然是因是犹太人，因会当讲厝边隔壁国家的人的话，迄毋是小话一个人讲一讲呢，10几个人讲10几讲，你啊圣经认真甲算，我算到12就无算啊。意思就是遐个人圣灵充满了大有气力，宣讲上帝的道理，宣讲耶稣所教示的，就伫遐，毋尔安尼一届3000个人来信主。我会记得到《使徒行传》第3章。金辉老师甲咱讲着呐，伫圣殿的门外口，迄个门叫做啥物门？四面门。有人搁家己翻译做救恩的门。迄个门口有一个变碎的摆骹出世就开骹破心的，迄种出世就安尼无得医啊，医生袂当医啊。逐日伫遐咧创啥？我心的人啊，一点仔来分的啦。无去狂食，对不对？你伫遐做去食，我心的阿伯阿嬷一点仔来分的啊。伊靠做去食，靠通食饱。伫遐彼得甲约翰来到伊的面前的时，伊嘛是伫遐，即两个因为伫圣殿的门口分伊就袂当分较济啦，可能比菜市要分较济啦，因为人要去敬拜上帝是心会特别慈悲善良，对不对？就亲像人咧破病伫病院当去看伊就拢做认真祈祷的啊，迄一定的道理。伫遐，伊咧甲彼得都含分的时候，我想要啦，即种我分我。你彼得约翰家讲啦，你看我，毋知要我无一个看，足认真甲看，伊讲一句讲。金银我拢无，我死啊！叫我看，讲金银我拢无，但是因卡迄句咧，我要将我所有的互你，所有的是啥？我互拿撒勒人耶稣的名，互你爬起来行。我看伊种刚劲，迄个是必定安那，必定拢学耶稣，咱嘛着学耶稣。伊就讲，伸伊的手在牵，伸伊的手在牵，迄个人就安那，随时站起来，迄个骹脚踝脚头舞啊，脚头舞就有力啦，下骹的骹盘就有力啦，随时就安那爬起来，行跳，跳跳，学了上帝，一个出世，就袂叮当袂行路啦，即个人死了。就伫遐，逐个拢惊着，是啥物奇怪的代志？伫遐彼得开始讲道，恁掠做奇怪，即个人会爬起来行，是奉拿撒勒人耶稣的名。即个耶稣是上帝的囝，却互恁拖去顶死，是毋假死。但是上帝互伊安那对死人中搁活，所以耶稣的名是大有权柄。耶稣是咱甘愿死，是为着咱的罪来死。这个一篇做大篇，安尼即摆甲人要讲耶稣的名，就当做这件代志。因为安尼，彼得就搁讲一篇道理大篇。进前讲一篇3000个人能信耶稣。即届因为即个变衰的，即个出世就袂行的人爬起来跳，逐个看到的人，逐个听到的人，拢总来信耶稣。
来5000个来信耶稣。耶稣在世嘛无像安尼呢，所以你看，当圣灵的贵咱人进入咱的身躯的时，咱要为着耶稣的名做工。当你心内若相信耶稣，你就要得到改变。不管是身躯的病痛，是你的性情，比如我以前嘛足急性啊，吼，耶稣会慢慢甲咱笑，慢慢甲咱改。就安尼5000个人来信主，因为足侪人来信主，所以遐个祭司、警察师、文士、法利赛人，看到足奇个，叫人讲，佮讲。下伫遐关，耶稣个大徒弟吼，彼得、约翰啊，共这大粒个学生，伫遐关。咱拢顶礼拜拢有请着吼，要搁讲着尔，要跳来其他去了，安尼只啊，伫遐关了，门仔在较要甲审判，结局个，关去监狱无，咱拢知影监狱个门是一层，搁一层，搁一层，外口搁有兵仔咧顾，对毋对？结局3天半暝，天神就回来啊！救出去啊！兵仔拢毋知，门拢无声，会足奇怪呢。你监狱门拢铁啊做的呢，你若小可扭一下就哟，奇怪呢，无声。结局遐个警察师。遐个法利赛人，遐个大祭司，遐个卫兵，天光啊，逐个8、9点坐好势，兵仔去监仔，甲你几个掠出来，要甲审问，结局遐个兵仔去到地方，锁匙正全了，开，外口佫徛卫兵，开到内底讲，无破的，无破这干怎？惊到要死哦！明明门拢锁咧，无人。兵仔嘛徛好势伫外口咧讲。上帝在天使救主，救甲无声无息，无人知。连救出来了，佫甲因讲转去圣殿讲道。这想要甲伊审判的人，听一个吼，惊，那佫跳，人走来讲，恁掠去关遐个人即马。伫遐咧讲耶稣，一声袂得啊，佫派兵仔去甲掠啦，掠来佫一直甲因骂讲，叫你莫讲，你佫讲，叫你袂使讲，佫讲。彼得甲约翰应一句足水个话，阮是听你的，还是听上帝的？你家己想看，安尼敢有合理？阮是要听你的，还是听上帝的？阮看去的，阮听去的，阮袂当无讲。所以。出去照常讲，毋敢搁甲因掠，惊呐！百姓用石头甲伊牵。变成啦，因所讲，耶稣的教是大有气力，充满人的心，医治人的心，所以人就足介意听。所以迄个时信主的人就哪来哪济，无论是本地，无论是外围转来的，外的城市转来，甚至外国转来，所以逐个人时常做伙吟诗学乐，祈祷，做伙食饭，所以就要需要足侪钱啊，对不对？伫遐有真侪人欢喜摕出来，比如讲我看到伊，敢若无啥物衫通穿，我足侪领，我就摕几领来互伊。点使看到，足侪人要食饭，阮兜有足侪包米，我就摕一寡来，逐个拢安那，把米摕出来，伫遐讲加用。伫遐三囝，因为迄当时笃信耶稣的人，大部分拢是较中小阶级，就是讲较善食一撮啊，还是较中等的，较少大分的人，拄开始的做得到就是。但是咱讲到迄个有一个人叫做巴拿巴，有无？伊是真疼上帝，伊嘛对耶稣的人，伊就将伊的田地掉，甲钱摕来互彼得。彼得就提供法度来遮你去，比如讲，伊卖一块土地10万块，就摕互彼得讲，这2万交你去法度食，这2万交你创啥？彼得无咧做即种代志，伊爱专心啥物？专心祈祷，专心传耶稣的道理。
伫遐因为人济，咱知影吼，一人济厝，啊济话，吼，啊有时就照顾袂着，啊所以就有人会抗议，哦，啊恁拢，比如讲，若咱大人信教的，哦，啊你拢较听伊俩无区的，啊阮即区的拢无啥互阮顾着，哇，啊一声无输就头壳大到大粒嘛吼，讲啊安尼派执事，执事去做代志，我无迄个研究管这食饭的代志啦吼，所以伫遐就选执事，选出7个执事，吼，其中哦有一个就是苏天范，第1个殉道，啊，佫一个就是为了哦，咱较定仔讲的，哦，即7个执事拢认真要做代志，即7个执事要互选的是讲伊着安那，着要有好名声，着要有性情充满，着要有智慧做工课，哦，所以咱选执事毋是讲选安尼，敢毋是选合上帝的意思的，哦，咱教会绝对毋是选啥物人是博士，哦，啥物人领导规千万的，哦，安尼吼，伊讲话教会讲话大声就足费气啦，伊教会就是啥物人是服从上帝，哦，所以选执事的规矩就是安那，你有好名声，就是你的品德爱好，对不对？第2就是你有圣灵充满，啊，就是你的信仰爱好。第3，你就是爱满有智慧，就是你要有头有能力做代志，啊，无选你出来要做啥，对无？比如讲，啊，选入去算小，是伊基本的，啊，选我做算小，啊，这些做费气啊，因为我迄个数学问题，哦，所以逐个人有无共能力。伫遐，即个受选起来人，伊拢认真做代志。因为安尼，即7个人拢足够工作，应该拢是足够工作。第1个司提反，迄个听咧别人讲的吼，一篇大篇吼，伊互掠去了哦。讲一篇对创世纪一直讲到上尾啊，搬到耶稣，所以表示伊足认真听圣经，啊，足认真听上耶稣的教训。所以虽然遮尔优秀，虽然遮尔认真听耶稣，初代教会嘛是有足济的困扰，就是讲互啊那互伊修理，为着信耶稣来死的第1个就是司提反，安怎死的？你应该拢了会记，安怎是用石头定死，哦，我知足酷刑的吼，哦，信耶稣来信甲互用石头定死，即嘛叫你安尼，你讲袂？好佳在即马无即种人吼，毋过即马时代还佫有真济人为着信耶稣咧受苦，但是咧，因若会堪伫受迄个苦，亲像彼得约翰伊互伫咧关家的时，伊讲一句话，伊讲。阮会堪伫为着即个名，互人甲阮冤家，阮会堪伫为着即个名受即个艰苦，阮嘛甘愿。哦，所以，但是有一日人问讲，啊，你敢是基督徒？你甲我受苦，毋敢去，安尼就是安那，毋敢伫人的面前承认咱的主。啊，咱若毋敢承认咱的主，咱的主伫天顶嘛无要承认咱个。伊讲啊，做伙伫遐食倒来，无你讲你敢是信耶稣的？伊都毋敢讲，啊阿爸甲你天顶要食倒，啊你用苦落去啊，啊就废去啊吼。所以啊无当，我是信耶稣的人，啊就伫遐司提反互定死，用石头定死。迄个是边仔徛一个少年，逐个人要用石头人定的时阵，外衫揢起来吼，啊囥在边仔，啊迄个少年专门咧替人顾衫。伊伫遐拍手哦，啊，蒂摩西好啊，蒂摩西好，这个少年叫做舍得，就是以后，伫这个时是专门咧教较人的，以后是专门互上帝用的，所以就歹讲的代志足济哦。就伫遐司提反互用石头定死，毋是干那定死司提反尔，圣经写讲对迄日开始，真大的迫害。真大的困扰临到耶路撒冷，才会教会有影去之内，才会信耶稣的人，拢互因当做啥物？当做歹人，安尼捉，安尼掠，吼，啊，就是若入去到恁兜，啊，问你若是信耶稣的，就掠去倒，入去关家，啊，若走互伊捉，就互伊安那无推拍，所以安那。规个耶路撒冷城内底，伊若信耶稣的人足可怜的，去互迄个圣殿的兵仔啦，还是遐个安尼
哇，足激动的，就是要掠信耶稣的人，遐个人若撞入去吼，啊，恁兜就安那，吼，人了厝徛鸡啊，走啊无半只，安尼就对啦，就规家伙吼，拢足可怜的，所以掠相当济人去关监。因也佫无随便讲去家人斩头还是安那，但是咧，大家拢足惊，惊到尾啊，住伫耶路撒冷圣城，遮个信耶稣的人怎安那？看毋详细吼，咱包袱啊款款的搬厝，怎安那？搬厝，无爱去住耶路撒冷城。耶路撒冷顶有因的行城，就是咱即马讲的台北，吼，还是讲咱台南是一个府城。怎大家搬去倒？搬去关庙，搬去基山，搬去迄个玉井，搬去高雄，搬去台中，还是搬去嘉义，就是走四线去。迄当时，耶路撒冷城特别几万人，是因为耶稣死了，开始来信耶稣的人。你看，伊讲到一摆讲到3000，一摆讲到5000，搁原来地遐几万人信耶稣的，受困着，受真大的迫害了。因怎搬厝，四散去无共的所在。我迄个住遮，因为遮呐，遮有大祭司，遮有要招待耶稣的学生的人。哦，所以因受困着了，反正变做安那，因搬厝，变做把福音安那传出去。你看上帝用的方法足奇怪，咱咧受苦，但是因为安尼福音传开，拄啊亲像耶稣要死。是毋是咧？要上天以前所交代的大使命，讲因来对啥？耶路撒冷、到犹太、到撒玛利亚，到全地的，将我的福音传出去。就伫遐，逐个四散去的时，真侪人传到别个城市，甚至到撒玛利亚，搁到搁较远。啊，迄个意思就是犹太伫遮，耶路撒冷中，啊，犹太将去。遮就是撒玛利亚，搁上去就是加利利，吼，以色列国就是安尼一条长长来讲，下骹就是犹太，耶路撒冷就是伊个行城，然后即边是撒玛利亚，搁上就是加利利。耶稣30天差不多加利利，几摆啊落来耶路撒冷，吼，是安那因较会无啥爱去撒玛利亚，因为撒玛利亚。所大的人，由正统的犹太人，正统的犹太人看起，因为迄当时，吼，犹太人有掠去外国拢是征兵，有无？掠去巴比伦，掠去倒位，啊，所以厝内留落来遐拢是较老的啦，较歹的啦，较含慢的啦，吼，啊是，反正都毋是征兵就对啦，啊，然后留落来遐嘛是爱活落去，对毋对？啊，所以就通厝边隔壁族，通外邦人。含外族的，比如讲，我就无按人地安结婚啊嘛好啦，安尼听无吼？伊就通外族的人结婚，所以因生的囝就是无纯的犹太人，所以正统的犹太人看因是10种仔囝，哦，亲像我小弟的囡仔，一个嫁外国，一个娶外国的，生出来一定是安那，甲咱无共的，对毋对？即摆的人袂感觉奇怪，迄当时是非常的轻视。看无起伊，讲撒玛利亚人是10种仔囝，吼，就是迄个较歹的安尼。但是你甲想看来，福音传到遐，就伫遐安那开始，哇，非常好。特别是啥物人去传？腓力，7个执事内底第一个，迄个选起来7个执事内底迄个腓力，伊就因为即个耶路撒冷城受足济的困扰。真侪人要来掠拜耶稣、信耶稣的人，所以伊就走去到撒玛利亚城。因正统的犹太人袂去迄个所在啦，吼，就亲像讲咱普通的人吼，袂去深山内来就对了，吼。伊走到迄搭遐，伊就伫迄搭遐开始将耶稣的道理传出去，就伫遐将耶稣的教示一句一句传出去，然后听到的人，因的心得到温暖。得到安慰，得到鼓励，所以人足爱听，一摆搁一摆听，啊，规日就一直讲，啊，讲了搁安那，搁奉耶稣基督的名，甲因医病。哦，所以因遐一大堆破病的人吼，规日就亲像学习伊
所传的耶稣安尼，甲因挽手，甲因医好，甲因牵用手，一个一个拢好起来。伊所做拄啊亲像耶稣咧做，讲安那青梅看去，摆骹会爬起来行，爬到会讲话，甚至摊贩就是像中风啊，足厉害啊吼。咱若中风小看我，啊若足厉害，就练起来行嘛袂当啊吼，连体嘛拢爬起来。所以所有百姓足欢喜的哦，逐个拢看啦，我要信，我要信，我嘛要信耶稣，我嘛要洗礼，就伫迄个撒玛利亚城。影响就大，影响上大就是伊伫遐赶鬼。你知影无？古早吼，若鬼附人的心，迄个人拢有足痛苦，因为鬼伫你的心内，伊有做足多，毋是你会当做代志。通常两种，有时是伤害别人，哦，迄个人拍要人讲啊，做干掉啦，要安怎样啦，还是太光啊，都闪闪闪。啊，一种是家己伤害。吼，去涂壁啦，吼，去石头甲你讲啦，或者甲涂骹拍摔啦。所以你也想看卖一个家庭人，一个人家己鬼，迄个家族是毋足可怜。咱敢若讲一个人破病，厝内大大细细亲戚朋友着足毋甘嘛，心着足疼吼。阮大姊中风落了，阮逐个兄弟姊妹着讲，吼轮流安尼，念照顾尔，足艰苦心吼，无来着定安尼电话安尼问。你也想看一个人犯着鬼，伊个家族何等的艰苦。伫遐，菲律就伫遐，互耶稣基督名来赶鬼。看到遐个安尼，互鬼招他啊，足可怜啊，无成人嘛。互耶稣的名，安那鬼要走出去以前，迄是互鬼附身的人是足痛苦的，啊，伊咧大细声哀叫，互圣经写好啊。因为鬼毋甘愿离开啊，啊，我住喺即个人的心就足爽的啊，你甲我赶，但是菲律互耶稣的名。甲鬼赶出去，了迄人吼，一般吼，鬼赶出来人，伊就死脱了，规身躯软过来。但是等伊精神转来时，伊恢复人，恢复亲像一个人。本来互鬼附身了吼，迄个面就是安尼像鬼啊，歹看吼，啊，人恢复了。所有看到几百个、几千个，都嘛惊着。耶稣的名会当赶鬼，表示即个耶稣比鬼啊呐较厉害，是无？当然，耶稣管理起来，鬼什么是鬼？这拢是小鬼，这圣经写污鬼，还是邪灵，因为鬼啊种有烦恼，拢总是咧讲迄个败坏的物，就是上帝本来创造拢是真好，上帝创造真侪天使，非常的水，佫非常的高。但是内底有背叛的天使，背叛神，毋爱听上帝的话。伊感觉伊嘛做水，伊嘛足牛，伊嘛去贪上帝白牛，是上帝甲拍。所以魔鬼撒旦就是迄个堕落的天使。吼，所以伫咱世间毋是无鬼，咱有鬼，有鬼会搅扰，互你的心内无平安，互你会听到迄个歹，互你看到歹，互你困袂好势，食袂好势。我甲你讲，你爱。求耶稣进入你的心，你要甲耶稣讲：耶稣啊，我需要你，我需要你来住伫我的心内，把我的心内的魔鬼赶出去。就伫遐菲律所做一切工，通城拢欢喜。圣经安尼写，撒玛利亚城满城欢喜，因为因安那，因即个互犹太人看袂起，即个10千仔囝要大的城。即个无顺的犹太人，但是即个城人却开因的心门接受耶稣，病痛得到医好，犯着鬼得到医好，毋捌字的吼，好读册，因为信耶稣了，拢改变哪来哪好，哪来哪好，哪来哪有灵力，就伫遐济人受洗礼，济人来信耶稣，但是相反，即个城内古早还未信耶稣以前。就有一个人，伊的名叫做西门。这个人是一个足厉害的人，伊会晓行邪术，伊会晓算命，伊会晓看星星，就甲你讲一堆哦，你什么星座啊？你今年袂使按怎行做生意，无你绝对了钱。吼，啊，你即摆要娶媳妇咧，我问啊，我就甲你讲，
迄个毋好，爬你袂晓，要带入来扫帚地。伊就是迄种的人，你知无？用写书用咱的话来讲，就是安尼。啊，甲你相命啦，啊看星星啦，啊变鬼变怪，啊伊嘛会掠鬼呢，哦伊嘛会见鬼呢。我细汉就听过老人叫做因的名字吼，就是有人是当机出身的，以后来信主了，伊甲阮讲因安怎样掠鬼呢？因咧用迄设计杯咧干仔内底放迄水银，有无？咱古早咧倒几倒迄水银吼，就去汇入钱吼，就变蓝色的光，啪出来。哦，那掠鬼啥，因拢会变鬼变怪，迄干那呐，咱会当互无读册的啦，无啥物知识的人惊尔啦。啊，所以即个西门，伊本身就是一个足够写实的人。伫迄个城内底，大大细细，好野的、善的啦，啊是做官的，啊是普通的百姓，哦，听着伊吼，拢耳仔拍拍。因为安那，大家有啥物代志，拢爱遐请问，去甲伊请教，啊，拢爱包红包的呢。哦，啊，所以即个西门趁出侪钱。啊，即声吼，规日来传耶稣，逐个拢去听耶稣，啊，当然就无爱听伊的啊，对毋对？哦，足袂爽快哦。我尾来想想诶，我嘛来听看卖啊。哇，伊一个去听哦，听一个总家己调咧啦。哦，啊，即个口吻，即个比我较牛哦，我嘛袂安尼啦。哇，即个西门怎讲？伊嘛要信主，伊嘛要甲迄个规日讲，我嘛要洗礼，我嘛要信耶稣。哦。以前人逐个拢看即个西门上高，讲伊有神的气力，伊是一个大能者、大能的吼。你也家己读圣经，读着即段，吼，逐个对伊是安尼，吼，足拍摆。即马逐个拢去信耶稣了，即西门拄敢足奇怪。尾啊，伊去听，伊嘛要信耶稣。哇，即个人信耶稣的心，含咱无相共。伊毋是真正会信耶稣，伊是想讲信耶稣有遮侪好康的，我嘛要。哦，啊上好，佮加摕我好康的来吼，啊我来做别物代志，所以伊的信是无顺。好，就伫遐，伊即摆信耶稣了吼，啊洗礼了吼，啊逐日就溜诶迄个规日的裤骹吼，啊规日行到倒伊就倒到倒，因为伊足爱知影规日咧讲啥，规日咧做啥物，规日安怎样奉耶稣的名做代志，伊拢想要学就对啦。伊幸不得讲吼，我若比较老，毋知偌好。人拢毋知，但是上帝毋知。就伫遐，撒玛利亚城整个信耶稣即个消息传导转来到耶路撒冷城市。耶路撒冷城遮的首都，迄当时就是因的传道的总部啦吼。听一个吼，哈，有可能的代志，规城的人去信主，哦，即声吼派人去看卖啊，看真诶啊假。派送去，系彼得甲约翰，哦，这耶稣的两支大鸡排的学生，哦，咱来讲班长啦，吼，啊，派彼得甲约翰，恁去哦，恁两个去迄个撒玛利亚城看卖啊，看到底是安怎？哇，因两个足欢喜的，哦，我着安那大步细步去到迄个城，真正到迄个城，听去看到的，哇，这一桩一桩，啊，一桩。拢信耶稣，啊，拢足喜乐的，啊，因所听到的，因对规日听到，啊，著搁讲互因厝边隔壁听，哇，你甲看，得到耶稣的好消息，就赶紧分互别人，所以真正迄个所在充满呐，充满平安，充满喜乐，逐个拢足爱，啊，伫遐彼得甲约翰就看因真侪人认真咧做工，啊，就甲因问讲。你有得到信心无？然后因为为了家己行洗礼，那咱即摆来讲，洗礼了，圣灵就进入，哦，圣灵就进入咱的心。因为迄阵仔是初代教会，所以无共款。伫遐彼得甲约翰就甲因遐个安尼，就伫迄个时，哦，为了家己洗礼了，搁认真要做工的人，就甲因叫来，一个甲因换手，祈祷。求上帝赏赐圣灵予因，结果因遐个人得着彼得约翰来祈祷了，逐个人咯变转啊，哦，足勇敢的哦，足好胆，搁继续传耶稣，搁比以前搁较认真，搁较牢固，搁较有口才，吼，搁较有能力，啊，所以哦，迄个西门，迄个耶
亲像彼得甲约翰安尼讲，双手祈祷，咱就得着圣灵的归来。我就转去哦，前受后受破病，安怎会得着即种归来？因为伊古早趁出这钱，你着转去因兜款一包钱偌大口的，你敢知？摕来到彼得的面前，你先生啊！咱会当，请你甲迄个能力互我，互我若替啥物人换手，迄个人就当得着圣灵的开来。伊怎足好打的咧？就安尼甲彼得讲咧，彼得先生啊，这钱互你啦，求你将吼迄个开来互我，把那个能力给我。我若替啥物人换手，啥物人就当得着圣灵。好，彼得起一个向晴天，彼得全足生气哦，足大声甲伊骂讲：你拿你的钱去死好啦！操！圣经写讲，你跟你的金钱一起灭亡。台语是毋是咧？你拿你的钱去死好了！你想想，你妄想，台语讲空想妄想，你做梦，你空想妄想，想要用钱来买上帝的恩赐，是毋？这是毋对。你伫阮的工作无份，比着随家结到插粪斗哦。你伫阮的工作无份，就是甲你结出到去。你即种的孝顺是毋对。你用钱要来买上帝恩赐，伊一句话就甲插落。你伫上帝面前，你的心无正。上帝恩赐敢是用钱当买着？所以你伫上帝的时间无份。最好哦，你赶紧悔改认罪，然后一定会食着足侪苦果，伊后果足艰苦。哇！伊听一个惊到你死，就讲：你替我祈祷啦！我毋知我上帝甲我刑罚啦。就是安尼讲，但是因悔改无，咱毋知影。但是伊即种行为，比较甲约翰看，若照我读的历史，伊就是以后诺斯底派起源，就是伊毋但无悔改认罪，然后佫做真侪无水的代志。因为我拢知影是叫诺斯底派，就是以后变成是道教教徒，来，因为安尼，彼得伫遐家己指证，免得互即个讲较歹听，讲臭柑仔囥伫个篮仔内底，是毋是？会影响别人，所以家己摕起来放掉，赶出到。然后彼得甲约翰就伫迄个城甲伊做真好的工了，就离开，伫遐。甲因讲真侪耶稣，因为彼得就是亲身对耶稣的人嘛，为了迄个毋是所以讲真侪耶稣的信息，嘛看到因哪来哪侪人信耶稣，哪来改变哪侪，所以就欢欢喜喜，甲因再见，要转来耶路撒冷，一路对撒玛利亚要转到耶路撒冷，无论经过啥物细庄社，伊永远一直传到伊，一直传到伊，传到耶路撒冷，就伫遐，你甲看，咱今仔讲的，敢若为了去撒玛利亚尔，佫有别人去别个所在所以本来咱看做毋好的，就是讲因信耶稣去互人糟蹋，互人分着，互人压迫，来赶出，反倒成做上帝讲安那福音传播、传出。所以真济，咱中庸看。亲像毋是好的代志，但是咱若认真来想，咱若会晓得安静奉主耶稣，即个歹的代志以后，上帝要做啥物？为着咱的先祖上帝真水的钱，三个人记得。主耶稣感谢你，咱一届无按对使徒行传来得着。知影，这个初代的信徒要信耶稣是遐尔啊艰苦，但是因嘛是甲耶稣掠条条。主耶稣，你帮助阮，着
伫阮的人生，可能阮嘛会拄着真侪问题，阮的身躯的病痛，阮的心灵的无平安，顶出阮的囝儿的工作，阮的孙仔的考试，阮甲人的问题，阮有足侪，阮歹势甲别人讲的，阮拢要来甲耶稣讲。主耶稣，你要听阮祈求的声，阮也要恳求主耶稣帮助阮，互阮学习，阮听圣灵的声。因为圣灵在带阮更较亲近阮上帝。主耶稣，求你互阮搁一摆了解，阮爱时常听着上帝的听，阮爱时常会记你耶稣的教示，阮就要得到圣灵的鼓励，互阮活了有意义，活了更较精彩，活了亲像一个上帝的囝。愿意甲阮所有兄弟姊妹做伙，当阮心内有啥物苦痛，你经考的时，祝阮相信，你要听阮的声。感谢你的听，靠耶稣的名。阿门。